首先，我要向大家介绍利用裱花拓来做各种各样的花卉制作。裱花拓的用途非常广泛，它能够做花、树、动物等等，而且呢，它能够食用。首先，我要示范的是玫瑰花的制作方法。我们用123号的弯嘴来挤制花瓣。玫瑰花的花瓣是半圆形状的。我们先从花茎做起，花瓣一层比一层大。在挤制花瓣同时，必须配合转动裱花拓支架来挤制玫瑰花的花瓣。现在我要示范的是马来西亚式的玫瑰花，也就是旋转式的玫瑰花。我们用126号的直嘴来挤制花瓣。在挤制花瓣同时，必须配合转动裱花拓支架来挤制它的花瓣，而且呢，从上往下，花瓣从大到小。首先，我们用油性的粉红色色素来喷饰线条在蛋糕的表面上，来增加它的气氛，增加浪漫。挤上奶油，放上纱巾来装饰。然后我们把之前所做的玫瑰花，即马来西亚式的玫瑰花，用剪刀把它夹起来，装饰在蛋糕上面。再用123号的花嘴来做它花蕾。然后我们用绿色的奶油来挤制它的叶子，在两朵花中间来挤饰。现在我们制作蛋糕的旁边装饰，我们用的花嘴号码呢是 2B， 以拉式来制作。现在我们要做的是一对爱情鸟。首先，我们先从它的尾巴做起，再做它身体，从底下开始挤起，然后再做它的头跟嘴巴，再加上翅膀在两边。翅膀的摆设呢是看蛋糕的空间来设计。再用巧克力点上眼睛。用红色果胶点缀它的冠，再写上 Happy Birthday 的英文字母，再加上小红心来装饰，让它看起来更加浪漫，增加气氛。撒上小银珠，让它看起来更加高贵，更加豪华。这就是玫瑰花蛋糕的制作方法。这是极花的制作方法。我们用80号的 U 型花嘴来制作花瓣。第一层由下往上制作，第二层跟第三层也是由下往上制作，而且呢高度要一样高。第4层跟第5层向外制作。极花的做法一共有5层，做出来的极花呢必须要有圆形状。现在是看得清花朵的制作方法。我们用 B3的花嘴来制作，以整动的方式，从花心开始，一边整动，一边转动裱花拓支架，从里往外挤制花瓣，一层层制作
把它剪成一朵康乃馨花。裱花托也能够倒转过来制作，这是小鸡花的制作方法。同样的，还是用80号 U 型花嘴来制作，从里往外挤湿它的花瓣，然后再挤湿它的花心。这是百合花的制作方法，我们用68号花嘴来制作，从里往外挤湿一共6片的花瓣，再用粉红色的色素喷湿花心，然后用黄色的奶油挤湿它的花心，再用黑色的巧克力来点缀它的花瓣。最后呢，再用红色的果胶来点缀它的花心的尖头部分。这是喇叭花的制作方法，我们用123号的花嘴来制作，以整动的方式，即转动支架，在裱花托上面挤湿花瓣，再用黄色的奶油来制作花心。最后呢，用红色的果胶来点缀花心的尖端部分。现在是5叶花的制作方法，我们用123号的花嘴来制作，以整动的方式，在裱花托上面挤湿花瓣，在每一片花瓣的底下做起，一共挤湿5片花瓣，然后呢，再用黄色的奶油制作花心，最后呢，再用红色的果胶来点缀花心的尖端部分。或者你也可以用各种各样的花嘴，在裱花托上面自己创作不同种类的花朵。现在是牡丹花的制作方法，我们把裱花托一个用剪刀把它剪成3片。然后用手指抓住尖端的部分，用126的直嘴来装饰花瓣。牡丹花的花瓣一共有3层。我们用剪刀把它夹起来，装饰在蛋糕上。我们用一共5片的花瓣来组合成一朵牡丹花。然后用喷枪喷射粉红色的油性色素来装饰，再用黄色的奶油来制作它的花心，最后用红色的果酱来点缀花心的尖端部分。现在我们把之前所做的康乃馨、菊花、喇叭花、5叶花、小菊花、百合花、小红花来装饰在蛋糕上面，然后在2朵花中间挤饰叶子，让它显得更好看。然后我再写上 Happy Birthday 的英文字母，再放上巧克力的小提琴、音符、小提琴，就完成了这个蛋糕的装饰。